快点吃大金龙了！你要大金龙肯定不好吃，一看就没入味，还是我这个小螺丝安逸哦。大个子螺丝不香吗？不要吃你是小螺丝。真香！哎呦我的妈！哇，还是大表哥放了太多了。哎，这个小螺丝有不有吃不？我真的好吃。现在叫大金龙吃多胖了噻！我敢买臭东西嘞！哎呦，恶心慌了！耶，这个啥东西还有点好看的。这个王宝宝噻，好吃又好看，还可饿，想成年都要把它当饭吃。吃不吃哦？你不许算了，我自家吃。真香！哎呀，我告诉你，加酸的更好吃。这香烟更好吃。哇，好饱啊！感觉就你看过了。当然饱了，因为在卖平时微博化的时候，刚你吃小碗就饱了噻。我比你还要吃。咋那个多好吃的？微信还是支付宝？哼，我自己去买。哎呦，你看我这个鸡腿又粗又大，吃起来肯定很爽。还想抢我了，我就一直在抢，看你敢不抢？哼，你给我等着。哎呦我的妈！真香！哇，这大金龙两样。你又抢我东西！今天吃猪油了。猪油浪费的，我不吃了几回。真的不吃不是，老板他凶得很哦。真的不吃呀，好香啊！滚，那我惯吃了。好香啊！真香！哇，不行了，再给我来一口。恭喜你又胖了20斤哦！吃火鸡面多没劲啊！吃这个。有说没说吗？听到没？听这个，你吃口我给你看。我能把你吃破产。哎呦，死神哪天吗？我跟你讲，咬去，有吧？把我咬过，拿起拿起。面对疾风吧！你可以叫我吃鸡的，我要抢你吃的。哎，我不想吃鸡血，就不就留给你了。哼，你太过分了！你平时不想吃辣的吗？来，我给你加点辣的。好想吃。真香！跟猪一样，你要得吃。对吧？有个好人你晓得不？是不是越南好吃了？你弄起来吃，我们在抖音宣为心动好物馆了。啥子心动好物馆哟？哎呀，抖音正在举办一个川牌兴隆出道宝活动，我们可和其他3位抖音馆共同选出12位最兴风作案的兴隆青年，组成川牌兴隆军团，在抖音 C 位出道。哇，我也想出道，我也想报名，那给参加嘛？这个简单，只需要在发布家乡风头人气视频的时候，带上话题“川牌兴隆人出道吧”，我们会在其中挑选出中国质量最高的3位出道成团，成团人员还有机会获得官方的流量推荐哦！我跟你讲，参赛视频及时参照屏幕下方，快来加入我们！哇，你这再养都成老母鸡啊，口感一定很不错。滚！你少当我把我记得注意。哎。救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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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！我你这就太不听话了，你就应该多一点大家给他打哇！真香！哇塞，这鸡真不错，是真的多。
想象中的打工人。这个任务很简单，今天是星期天，给你提示件，星期六完成的成果。只要听到半个小时可以搞定。做得好，给你300工资，负责游戏你一个剧了，一个老外，跟老外打仗打到大型赛了，不行了，1点30到位。哎，好的，你们来。你这是哪哟？那4个会了哇，没得要求不会跑快的。这个就是你要的万能混噻噻。这是哪妹子万能混噻？龙呢？小龙虾，这个不是龙吗？那万能呢？有手有脚，你直接输入噻，1、2、3、4，好多读，传达多才会嘛。那混了大场面呢？浪打一把还不够打，因为吃不完。要是一场冲出去，我给你搞个菠萝。啊，剧弄的搞这个啊，你真的是个鬼子！那中华最看你底线在哪呢？你自己看好嘛。这龙虾再改比不是外国人嘛？你说唬我？把你手家都看好。说又有中国又有外国人，他们还在摆头呢。就这个，怎么去什么游戏跟老外对战？巨龙嘛，这个大场面呢？你给我闭嘴！现在要求到远处，要来我开大场面。我这就是2万龙之王给你大场面，拉上你们50个兄弟50来龙，招呼力够不够？不够的话，再派支小队绕到你屁股后，给你老家顶顶火更壮观。现实中的打工人。给你提示件，终于完成了成果。好的。月薪3万加班。你来过来，我听到。哎，你呢？啊，加班？哎，好，放回去。月薪3000加班。喂，啊，又要加班？我加你个新人加班，加你个大餐，老子1个月3000，陪你加班，我加你个混账！真的影响到这干饭的心情。老子就不去加班。老板，再给我来4串羊肉串。日本人吃皮蛋。哦哟，还有黑色的蛋。美国人吃皮蛋。中国人吃皮蛋。哇，这皮蛋大餐。太香了！哎呀，今天这个合一的事啊，哼，又想吃独食，我今天让你吃不成。哎，想看哪把饭硬看我过的注意呢？哎，我晓得了。吃啥子嘛？吃要下雨了，赶没回去收衣服了。哎呦，完了！啊，真香！老板，把手夹出来，也来不及了。你搞哪了嘛？这狗年了嘛？哦，你不晓得，我这边玩这款率土之滨，打游戏里面跟我们这边天气是同步的。下雨的话，我也会受影响。要是下大暴雨，还会积水成了。那我去攻打不王关口的3部人，前面就可能要到困的路上。啷大太阳啷个得下雨哟？你太鬼话。糟了，真的刑听。这小居然没偷吃，就有点奇怪。哎呀，我这是在教你寂寞，告你，才告你。你居然不吃香菜？我觉得香菜好难吃，一个臭屁生物。难道真是我的问题吗？哇，还是这边太难吃了。我公吃的香的，哪来臭味嘛？是不是你嘴巴有问题哦？啊，真香！你们是啷个想？我真的吃不下去嘛！我就不信又不吃香菜，你肯定是装的。我真的吃不了，再不是你们粉丝嘛，肯定有不吃的。哎呀，啷个下面吃服了嘛？吃个锤子！哇，锅巴这个可是个好东西。啊，真香！天，这是锅巴了嘛？有毒的嘞！不会有毒的，你吃嘛？这锅巴又香又脆。咦，不是这都有毒？你吃嘛？这锅巴中下吃，你看我运气是没得。这个黑西瓜锅肯定有毒，我才不吃。这锅巴没得毒，不信你问粉丝嘛，不懂没吃的汉堡。